阿笑啊，咱话戏本来就是要灵机应变啊，你这内行啊，去外行的洗脑去，戏煞会晓小减一下哈。我是讲你搁遐好哦，要调两个叫小来斗三工。贵人只啊对时代袂对啊，搁做东西几出的古册出。干嘛呢？这嘛是唔相信哦？我就是唔信啦，啦。哇，你两个拢唔免夹麦哭呢，还是我写一组恁台电话呢？这是甲贵英啊，甲袂比起啊。迄是有人讲哦，若要用香港价请伊去做小生嘞。阮家听人讲，咱三个哦，敢若亲姊妹共款，伊哪有可能甲咱等个做走？我几个是来保险的，所以淘汰啦。这拢家己的人啊，啥人去来淘汰啦？无先验我的啦。你有个就甲我教，所以爱认真。你是真是要甲我计较？我玩什么啦？苦力那辛苦到王爷了。堂主，回来公要出班，连刚跑来请人啊。堂主，黑道哪会不去出来？很神啊！拄班的头手会出点仔状况。比球秀应该比戏剧去啦。王宝钏，我捌看过遐尼精彩的王宝钏。主呀，我做这王宝钏哦，国际化的啦。你无看到咧请主的面相遐歹看，若无做段家出，敢会交代？你我做头手的，是等恁秀芬阿姨敲电话才去拍算。你免等伊啦，伊也袂转来啊。你确定出班啦啊？秀芬阿姨是咱保险社的同条的，伊要出版是足严重的代志的。梁总哦，我知影，我头去做准备啦。秀哪会偷走班的代志？你无要去骂因，你是一直骂我要创啥？